穿三角泳裤之类的，就是很大尺度的那个师兄，就是我记得那一个我讲的那个师兄，五方讲堂那个，平常是很羞耻，就是为我们正法做着想，学佛法最怕是不为正法做着想，让你去如这样，佛陀三藐不信，三藐不信，佛法不怕你学不好，只怕你不来学，